San Fran， 因为那个 Wesley 的刚好有工作要去，然后我们今天晚上会待在朋友家，就先顺路来买茶汤会，然后等一下要去吃 Shake Shack， 因为我们会经过蓬莱城。就想说来看樱花，要是有阳光更好，可是今天没有。然后我们现在吃超饱，我们打算等一下进去找一个 cafe， 如果好吃的话，如果有的话。然后我们很担心樱花没有，结果没想到樱花还有，等一下进去看看。可是好像要付费，但我刚就跟我朋友说，刚跟 Emily 说，如果要付费但是有樱花的话就值得了这样。
等一下去看一下多少。这边有一个很高很高的桥，那个人可能站在上面。好，我们继续走吧。我们捡了地上的，不是用拔的，我是用捡地上的一个樱花，超可爱的。天哪，我没想到我今年春天可以看得到樱花，超开心。然后我后面，你看到这边都是樱花，超美的。然后刚刚我们都想要这个窗边的位置。可以看到这个前面。铜锣烧。还有我们点 Game My Chat， 我朋友点 D 卡的，那颜色不同。对啊，为什么？那没有咖啡因，没有，就没有在吃沙小乐耶，铜锣烧超可爱的。然后很冷，所以我们点了绿茶。My skin looks nice from here. Yeah, it's too bright. Cheers, cheers. 很烫，很烫，很烫，拿不住了。现在在这个 Viva La Cafe， 然后它外面有一个这个很可爱的，就是可以在这边吃。然后走进去以后，就是有很多人会在旁边工作，就是很适合一个人自己来，然后坐在旁边用电脑，然后像工业风。然后这边会有一个 cafe， 就是主要是你的饮料都会在这边拿。大家就自己找位置。他这家好有名，就是 croissant， 有 plain 的，然后 almond， 还有 chocolate， 还有 blood orange。这个我等一下想外带一个走，看着超棒。然后这是开放式，对，一起点。现在很 chill， 在 Albert 家，他们都在工作，然后我在剪影片，然后刚剪一剪发现没有结尾，所以我现在可能要来录个结尾。然后我们刚叫了真奶，他等一下1:10会到。这家我没有喝过，然后我每次来他们家都会尽量叫外送，因为我们家附近外送不好吃。然后好不容易在 San Fran， 就是叫一些外送，昨天叫一个泰国菜很好吃。然后我们刚刚叫了一个真奶，是 black sugar， 就是不知道有没有人喝过。可是我刚看他评价蛮高，然后 Albert 室友也说，就是他有叫过很好，所以我们
打算就是大家一起叫真奶，真奶开头就要真奶节目，等一下给你们看一下，等一下给你们看一下真奶好不好喝，再给你们评比一下。我们刚刚叫了外送，还有多久啊？刚好像响呀，1:10会到。他现在12:54，其实还蛮快的，等一下就会到喽。20 minutes later， 嗨。现在喝 black sugar， 然后我们点那个什么 house milk tea， 那我觉得珍珠稍微是比较硬，可能是因为它放在那个它是骑脚踏车送来，所以可能比较我不知道，可是也没很久了，但是它珍珠稍微比较硬一点，但是我觉得它茶味非常重，如果你喜欢茶味重的真奶，你可以试试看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